菲菲，哎，老板你们出去吗？啊，准备去上班嘞。对了，阿姨，亮哥前几天买了一个烧火炉，应该在院子里面，你今天看看用一下。那行，那我等下去看看。那你们马上回来吃饭吗？回来啊。回来吧。回来。那我们今天吃烧烤吧，正好老板拿了烧烤炉给我试一下。哎，那倒是可以啊。我买这个烧烤炉子还是精心挑选的，好久没吃烧烤了，刚好用一下试试。那真好。阿姨应该买了2款，一个是那个带炭火的，一个是那个直接插电用的，到时候你看一下哪款好用。那我两个都试一下，看哪个好，好吧？那也行。我好久都没吃烧烤了。吃个大我也喜欢吃，每次都要买，我都赶着了。在外面吃又不太健康，我们很少在外面吃的，都是家里做。那我等一下去。那辛苦阿姨了。不辛苦。哎，菲菲。那行。这些抢的是你的吗？这个是我的，我来收起来吧。那行，阿姨我们走了啊。行，那你们开车慢一点啊。老板，有人怎么办？有人。还有羊肉吗？羊肉有啊。再给我来一点羊肉。你要这个东西要跑进来了。帮我挑几个。谢谢啊。不谢不谢。这个切好了，我来帮他腌制一下。把它腌制半小时，那把配菜切一下。热腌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看菜。阿姨，菲菲，你们回来了吗？做好啦？这就没好嘞，就等你们回来烤了。今天做那么丰盛啊？那必须的，难道在家吃一次烧烤，不让你们吃的开心一点？那阿姨，那你做好之后叫我。你想吃个？这个辣椒配的这个肉应该是绝配的。晚上要大餐一顿。那我马上试一下啊。不辛苦，那你们赶紧去换衣服，我来烤啊！我先把肉烤上。咱们来烤肉肉，你看。咱们想吃？咱们想吃。咱们你烤好了我就吃啊。阿姨过来吃。你们先吃，我把这烤完再吃。等下我走了就糊了。那我给你剥个虾啊。剥个虾肉给你吃。多吃一点啊。快乐好吃。阿姨好好吃。不错。我让他自己家做的好吃。那必须的。自家做的起码材料好。有什么有的吃？然后就可以吃。血压没长好，不能吃。
阿姨，赶紧过来吃呗。啊，你先吃，我把这个烤完。行行行，这烤的已经很多了，我们先吃了，等下不够的时候再烤呗。啊，行。阿姨烤的真香。你这是什么呀？茄子，这是茄子，把它烤茄子吃，咱们阿姨啊，你这个弄的跟外面没什么区别。哎呀，我以前摆过底下的嘛，我炸串子，就是烤我也烤过，够了来。烧锅也做过啊？做过，然后那摆摊嘛，然后就炸串、烤串，这个鸭活手家人都干。难怪呢，难怪味道做的这么好。炒饭、炒点对不对？还有奶茶对不对？蜜桃的东西很好。可以。可以，下次给你做，这个是吧？让阿姨给你做。行。这个热的刚出锅，有点烫，这个心有点烫，有点烫。我来个热的。三宝，来我来过来。好，阿姨你来过，来吃一回。好，来再来一点酥的。阿姨不要搞